大家好，我是樱花。这个俺去买点明天进厂要用的副菜，那车上是我昨天拉回来的料，买点副菜，明天就可以进厂了。看这小货车，先去五金城吧，五金城关门早。8片。嗯。来几盒？拿一大盒。一大盒。啊。多少钱？一大盒吧。在五金城这边买了几包螺丝，然后买了一个美工刀片，这边就买完了，上钢材市场。哥，我过去开车去，把车开。什么乱套？好。完成。还挺快的，一会儿就买了回来了。哦，买回来了。我这窗户没关上去。关你关一吧，我得做饭去。都没有气了，上这边来。俺这个的面条好吃不？筋硬吧？好吃，筋硬的。都好吃的。我们要吃饭了，这期视频就拍到这儿，拜拜。